都没什么菜了啊，我们到冰箱去看看。下雨天啊，那冰箱里面也没有什么东西了啊，里面呢就就剩葱了啊，就剩葱啊，有葱啊，然后还有咸蛋啊，咸蛋，上面鸡蛋啊，剩一点啊，其他也没什么那个这个里面呢还有一条鱼啊，那其他这个还有这个丸子汤啊，其他也没什么东西可以吃了啊。我们来想一想要做什么啊？大家好啊，非常这几天呢都在下雨冰箱里面刚刚非常大家也看到都没什么好东西可以吃今天我们刚刚有咸蛋我们今天来炒一个金沙咸蛋炒饭那我们就不再去做说要怎么弄原则上我们把咸蛋2个咸蛋，然后把它分开，把咸蛋的蛋黄跟蛋白把它分开等一下大家看非常怎么炒然后我们就简单的来煮一个丸子汤大家好我们锅中加油了然后我们把咸蛋黄先给它下来咸蛋黄先给它下来把咸蛋黄炒成金沙的那个哇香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把饭给它下来非常今天的剩饭比较多，就全部给它下来可以包括我们宵夜的时候来一起吃哇，香喷喷哇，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把咸蛋黄的那个白的部分给它下来
然后我们把葱花给它下来葱花给它下来。哇，香喷喷好，我们准备出锅了我们准备出锅了超级香的金沙咸蛋炒饭出锅了我们开饭去。大家好非常刚刚非常炒好的金沙咸蛋炒饭，香喷喷非常香非常 nice 然后我们这个煮了一个贡丸汤也就是丸子汤香喷喷我们今天的菜也就剩这样子然后刚刚之前片头非常给粉丝们看我们还有这个一条鱼那一条鱼的话就等到明天或者后天那我们拍下一集的时候，我们来做一个红烧。最主要就是说我们就是说尽量能做下饭的香喷喷那也感谢很多这个台湾的粉丝台南、台中、高雄还有台中的粉丝我希望非常去他们那一边，然后希望说这个拍视频然后大家来这个小聚感恩非常会找时间会尽量抽空一下找时间，因为最近这几天事情比较多丸子汤的汤头非常 nice， 哇！金沙蛋炒饭超级香超级香，来一颗丸子贡丸非常喜欢吃的就是纯正的所谓的贡丸那它的香味才会香你要是说什么虱目鱼丸花枝丸那一些非常都不喜欢吃，我喜欢吃的就是纯正的贡丸nice 非常好吃。其实飞翔一直以来也是就是其实在拍视频飞翔没有想太多了，就是我们单单纯纯的把飞翔每天的这些就是说生活的这个分享给大家，也希望大家多多给飞翔支持、按赞、订阅、感恩你的支持是飞翔的动力飞翔的动力。香喷喷来，香。来，我们香喷喷nice 贡丸沾这个干辣椒真的是非常的辣，非常的好吃香喷喷。其实一般来讲的话，以干辣椒粉来讲的话，非常还是比较喜欢吃内地的为什么？因为它才会辣，才会香香喷喷
超级好吃啊！哇！其实大家一直在讲，炒饭很简单，但是你要懂得炒啊，它这个炒饭才会好吃啊。当然了，你随便把米油这个加个油打个蛋白饭下去。可是重点饭它为什么会今天会产生那么多的一个炒的方式？那就是它肯定它有它一定的那个香醇度好吃度。来，敬各位老铁，一切顺顺利利。多多给飞翔支持、按赞、订阅、感恩飞翔还是希望大家能多多给飞翔信心超级香我们也希望说这个在整个 YouTube 的视频里面飞翔能认识更多的好朋友不管是男的也好，或者是女的粉丝也好，我们都希望大家能成为一个好朋友香喷喷。如果有任何这个与飞翔要联系的可以发私讯给飞翔或者是飞翔的主页飞翔 YouTube 主页上面有所谓的这个微信或者是这个都可以加了或者是 Line 都可以加那有什么事可以这两个我们作为一个联络贡丸汤真的是非常 nice，香喷喷，哇，nice。每次飞翔吃这个干辣椒粉沾干辣椒粉来吃都是欲罢不能。又辣又香，非常的 nice。香喷喷，哇，nice。来，敬各位老铁，一切顺顺利利非常慢慢吃，多多给飞翔支持、按赞、订阅、感恩给飞翔信心nice， 感恩大家。